生命卡通动画系列。白尾小牛。阿正家的小水牛一天天的长大，他的身体越来越强壮，这都得归功于阿正的小儿子阿生。阿生每天都会带着小水牛到村外的草地放牧。老爸，我回来了。阿生，你怎么现在才回来呢？天都快黑了。今天我带着他去了河边的那片草原，那里的草啊，又鲜又嫩，小水牛非常喜欢吃，所以就回来的晚一点。哎，爸爸，你看，他今天吃的肚子多圆多饱啊。哎，小水牛的尾巴那是怎么回事？他的尾巴？他尾巴怎么了？他的尾巴好像有一些白色的毛呢。哦，是啊，它的尾巴怎么会变白了呢？我之前也都没有注意到呢。阿生，你今天有没有让它碰到石灰浆之类的东西呢？没有啊。爸，你为什么这样问啊？它不会真的长了一条吊丧尾吧？爸爸，什么叫吊丧尾啊？水牛的皮毛，包括尾巴上的毛色，大多为灰黑色，这是大自然的恩赐，也是水牛家族的荣耀。而尾巴上长有白毛的水牛，不但会被同类视为另类，而且它还会招来灾祸的。不会吧，不就是长了一条白尾巴吗？怎么就会招来灾祸啊？村子里人人都这样说，谁家的牛要是长了一条吊丧尾，那可是非常不吉利的。过了一阵子，小水牛尾巴上的白毛越来越明显，村子里的人开始纷纷议论起了这头长有吊丧尾的小牛。哎呀，阿正家的这头牛还真的长了一条吊丧尾呀。可不是嘛，我早就跟你说过了，你还不相信，现在你亲眼看到，该相信我说的话了吧。家里的牛要是长了吊丧尾的话，一般都会赶快宰杀掉，但是阿正可好了，不但没有杀他，竟然还继续养着它。你们在做什么呢？我们在看阿正家的吊丧尾呢。吊丧尾？我看看。哎呀，还真有尾巴是白色的牛啊，这就是吊丧尾啊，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呢。你看它这条吊丧尾简直就是一条死尾巴，连动都不会动。小水牛又看了一眼朝它指指点点的众人，然后转身朝不远处在树下乘凉的阿生那里走去。走，我们回家，不要管他们说什么的。面对众人的指指点点，小水牛沉浸在无尽的忧虑和恐惧之中，他深深地感到了自卑，甚至当蚊虫来叮咬他时，也不会甩动尾巴驱赶。大家都不喜欢我了，都是因为我的尾巴，讨厌的尾巴，我讨厌它。或许这个石柱能帮我去掉这根可恶的尾巴。嘿嘿嘿嘿。小水牛，今天我再带你去河边那片草地饱吃一顿好不好啊？啊，这是怎么回事啊？小水牛，你这是干什么呀？你怎么将自己的尾巴弄成这样啊？这头牛我们不能再留着了。爸爸，你不会要把这头小牛杀死吧？这头小牛就这样宰杀，那实在是太可惜了，我们还是把它卖掉吧。爸爸，不要卖掉它，它不过只是长了一条白尾巴而已，它并没有犯什么大错呀。那可是吊丧尾，你知道最近村子里有多少人在说我们的闲话，不但我们无法承受，这头牛也无法承受啊。你看，它都开始自残了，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它
他会被村里人的议论杀死的。好吧，希望他去的地方没有人会相信吊三尾这种迷信的说法。就这样，这头小水牛被阿正带到了牲口市场。在那里，很多牲口贩子在挑选着喜欢的牲口，这些人的眼力极强，只要对着牛看上几秒，便知道这头牛的底细。爸爸，你为什么要把草灰吐到它尾巴上啊？小声点，别让那些牲口贩子听到。我这样做，一来是用草灰给它受伤的尾巴消炎止血，二来为了防止被别人看出来它长了一条吊三尾。哎呀，这头牛可不错呀，你看它长得既俊又壮，真是难得一见。没错，他不止胸宽腿壮力气大，而且性情温和。你看那小家伙的眼神，色泽特别纯净明亮，眼光特别聚焦专注，真是一头好牛啊。这头牛你要卖多少钱呢？8500。啊，这么贵，能不能便宜一点啊？这么好的牛，8500可是一点都不贵的。这牛的确不错，不过价格也有点过高了。一分价格一分货啊，这头牛真是非常棒的。既然喜欢，那就买下来吧。要知道，这样的好牛可是很难遇到的。诶，这尾巴是怎么回事呢？哦，它尾巴前几天有点受伤，我给它涂了一点草灰。白毛？它尾巴上长的是白毛？这么一点点白毛无所谓的。不行，那可是吊三尾，把这样的牛牵到家里是会招来灾祸的。没错，把长有吊三尾的牛牵到家里是会招来灾祸的，这样的牛你只能廉价卖给屠宰场。完了，现在这头小水牛是卖不掉了。爸爸，卖不掉我们就把它带回家算了。你没听那个牲口贩子说吗？把吊三尾牵到家里是会招来灾祸的。那你不会真的打算把它卖到屠宰场吧？哎，算了，先把它带回家再说吧，反正这里也不会有人花大价钱买它了。阿正父子俩带着小水牛往回走，他们来到了一条河旁，然后踩着简易的石桥过河。平日里这条河边有好多人，今天怎么这么冷清啊？是啊，今天的确是有点奇怪。你们俩怎么还过河？赶快离开那里。怎么了？这座桥不能过吗？今天上游水库要泄洪放水，你们赶快离开那里。不好，洪水来了，你们快走啊。不好，上游真的放水了。阿生，我们赶快离开这里。赶快走，洪水马上就要来了。然而洪水来得太快了，转眼间洪水便顺着河道朝小桥这里涌了过来，水流非常的快。不好，洪水来了。不好，哎呀，救命啊。啊，水牛，是你救我的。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救我呀。不行，如果拦不住阿生的话，他被冲走可就凶多吉少了。阿生，快抓住我们。白尾巴，如果不是这条白尾巴，我今天可就凶多吉少了。真的好危险啊。刚刚差一点命就没有了。是啊，要不是这头小水牛，我们肯定会被大水冲走的。这次真的要感谢它呀。哎呀，吊三尾，这头牛竟然长了一条吊三尾。都说谁家里要是养了这种牛，肯定会遭遇不幸。老弟，你干嘛还要养着它？你说什么呢？如果我当时没抓住它的尾巴，今天可就死定了。谁说这是吊三尾啊？对于我来说，这是一条救命的尾巴呀。没错，
这是一条救命尾，不是吊丧尾。从那天起，阿正再也不提吊丧尾的事了。小水牛一天天长大，他身强体壮，干起农活来异常卖力，这让阿正家的日子一天比一天富裕。这头牛可真有力气啊，只可惜长了一条白尾巴。你们不要再说什么吊丧尾了，它可是非常的不错。如果没有它，我们家最近几年的收成哪能那么好啊？所以它是一条富贵尾才对的。老人和八哥。秋天的山林里会有很多鸟儿栖息停留在那里，家住半山坡的王老汉和他老伴每天都和这些鸟儿为伴。秋天到了，又到了候鸟南迁的时间了。是啊，这几天山林里的鸟叫声可比以往多好多呢，而且经常还能看到一些候鸟在山上落脚休息呢。要是我们的儿子阿川能回来该有多好啊。是啊，阿川他小时候最喜欢鸟了，哎，也不知道他在都市里生活得怎么样，工作辛不辛苦，我真的很想念他的。王老汉的儿子阿川一直在都市里工作，只有春节过年的时候才会回来。然而这一年的秋天，阿川竟然突然回家了。阿川，你回来怎么也没提前跟爸妈说呀？我好准备些好吃的东西给你吃。是啊，你突然就这么回来了，我们可是一点准备都没有啊。爸妈，我这也是顺路回来看看你们的。今天我开车带着我老板从周围路过，我跟老板说我家就在这附近，我老板立刻决定跟我来探望你们。你看这些东西都是我老板买的。哎呀，阿川，你们老板怎么这么客气，送我们这么多礼盒啊？他现在人在哪里呢？怎么没和你一起进家里来呢？我老板到山上树林子里走一走，我一会儿就去林子里找他。你怎么能让你老板自己上山呢？阿川，你赶快去陪着他。是啊，阿川，中午你们就别走了，在家里吃顿饭好了。不知道我老板有没有时间，我还是先去山林里找找他吧。阿川来到山林后发现，老板正在山顶布置一张捕鸟网。老板，你怎么还带着这些网来啊？我最喜欢吃的就是野味了，尤其是各式各样的鸟，所以每次到山区我都会带着捕鸟网，希望能捕抓到一些野鸟来尝尝。没想到你家这座山上的鸟还真不少，看样子我这次是没有白来了。原来老板你喜欢吃野鸟啊，正好我们抓到野鸟就到我家杀来吃。野生鸟的肉质都非常有弹性的，尤其吃起来味道更是鲜美的。对，现抓现吃。阿川，我们先去别的地方走走。嗯，我俩要是一直待在这里，那些鸟可就不敢朝这里飞来了。老板，既然你那么爱吃野味，那就把捕鸟网放在这里，我让我的父母每天抽空来看看，如果抓到了鸟儿就取下来放冰箱里收着，等我回来的时候再带去公司给你吃。嗯，这倒是个好主意，只是要麻烦你父母了。老板你真是太客气了，我父母可一直希望你这位贵客留下来吃午饭，让我们招待招待的。你听，好像有猎物被网抓住了。嗯，那我们快去看看，要是让他跑了，那我们中午可就没美味吃了。老板你看，是一只山鸡，我们快抓住它，可别让它跑掉。你放心好了，
鸟儿只要被这网抓住，那就绝对跑不了。好了，阿川，我们就带着这只山鸡到你家美餐一顿吧。当天中午，阿川的老板在阿川家里美美地吃了一顿山鸡。他临走的时候将那捕鸟网留在了山上，并叮嘱阿川的父母多多留心看管。老哥，麻烦你以后多上山看看我的捕鸟网，要是捕抓到鸟儿，你可一定要收好哦。你放心好了，我每天都会上山的，看看这张网是否有抓到鸟的，若是有，我会帮你收集起来的。那真是太感谢您了。爸妈，你们留步吧，不要送了，我们要走了。阿川，路上小心。阿川，你过年的时候记得要早点回来哦。我知道的，爸妈，你们回去吧。对了，爸，你可要经常去山上看看有没有网到鸟儿。嗯，好的，我知道了。从那天起，王老汉便养成了习惯，每天一早便跑到山上查看挂在那里的捕鸟网，但他并不是来抓鸟，而是给鸟放生的。哎，竟然又抓到了这么多鸟，真是可怜呐。小家伙，不要害怕，我是来救你的。飞吧，飞得高高的，远远的，再也不要被网抓住了。老头子，难怪这些天你一只鸟都没抓回来，原来你都将它们放了。是啊，这些鸟是山林里的精灵，要是这样被抓住杀掉，那真是太可怜。而且你不是最喜欢听鸟儿快乐的叫声吗？要是它们被杀光吃尽，那可就再也听不到美妙的鸟叫声了。是啊，儿子的老板喜欢吃鸟，他在山上设下了这个网，我们又不能给拆掉，也只能这样做了。可不是嘛，儿子的老板要求，我们不好意思拒绝，所以只能出此下策了。老头子，要是儿子回来要鸟，我们该怎么回应他呢？我们就说没抓到不就得了。这么长时间一只鸟都没抓到，儿子他会相信吗？不管怎么样，我们不能为了儿子而伤害那些可怜的鸟儿。是啊，实在不行我们就把这张网弄破，说它坏掉了，没办法捕鸟了。这可是儿子老板的网，损坏了可不行的，我看还是想点别的办法吧。虽然王老汉每天早晨都会去那里救助被网挂住的鸟儿，但还是有一些鸟因此丧命。于是王老汉便将那些死掉的鸟带回来，以便和儿子有所交代。哎，又来晚了一步，可怜的家伙。啊，哎呀，好漂亮的一只八哥呀。八哥，你不要乱动，来，让我来帮你。你翅膀伤得可不轻啊，你现在这样可没办法飞呀。我看还是带你回家帮你治疗好伤势，再放你回山林吧。王老汉将这只八哥带回家后，便和老伴对他进行精心的照顾。一个星期后，他受伤的翅膀便彻底康复了。看来他的翅膀已经完全好了，应该能飞起来了。是啊，他看起来已经没什么大碍了，我们该将他放回家了。回家吧，八哥，飞回家去吧。你看他飞得多么有力啊，看来他的伤真的已经完全好了。真是怪了，他竟然不愿意飞走了。老头子，这只鸟还挺通人性的，
知道是我们救了他，所以干脆就不走了。老头子，不如就留下他和我们作伴吧。八哥，你愿意留下来和我们作伴吗？就这样，这只八哥便留在了王老汉家里。转眼间冬天到了，这天晚上忙了一天的王老汉夫妻两人没有封好煤炉便睡着了。这是怎么了？八哥，你这是干什么啊？八哥，今天晚上你是怎么了？都一直吵我，不要让我睡好觉。哎呀，这是怎么了？我的胸好闷呐。哎呦，头也好痛，这是怎么了？老伴，你醒一醒，快帮帮我呀。不好，不会是煤气中毒了吧？不行，要赶快打开窗户透透气才可以。哎呀，糟糕，我的眼睛越来越模糊了。王老汉和他老伴倒在床上动弹不得，如果再无法打开门窗的话，那只有死路一条了。此时八哥继续不停地叫着，用嘴巴啄着，用翅膀拍打着王老汉和他老伴，可是他俩却依旧一动也不动。八哥显得非常着急，他飞起来满屋子转着，突然他看到了窗户上有一块玻璃有一些细微的裂纹。八哥像是看到了希望，他朝着那块玻璃一头撞了过去，砰的一声，八哥重重地跌落下来，但是他很快又飞了起来，又一次朝着那贴着纸张的玻璃撞去。八哥一下下撞急着，终于那块贴着纸张的窗玻璃被撞急了下来，风呼呼地吹进了屋子里，而那只八哥也重重地摔在地上，奄奄一息地看着被撞破的玻璃。好冷啊，屋子里怎么会有风吹进来呢？啊，是八哥救了我们。老伴，你快醒醒，快醒醒啊！老头子，怎么了？哎呀，我的头怎么这么痛啊？你快起来，我们煤气中毒了，我们要赶快打开门窗透透气。事后，王老汉将这只八哥埋葬在了山上的树林里，并且拆掉了那张捕鸟网。我发誓，从今往后，我一定会好好保护你的同类，让他们再也不受伤害。八哥，这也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事情，也谢谢你牺牲自己救了我们的命。各位慈悲的神命菩萨阿弥陀佛，每一个人都知道，一切快乐来自于利益众生，一切快乐来自于帮助其他众生离开痛苦。所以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一个最方便的方法，就是什么？把佛像、把经文、把咒语印在帆布上，刻在石头上，随风飘。风吹到哪里，三恶道的众生就离苦；风吹到哪里，这里面就有三宝的加持力，当地就可以消灾延寿，就可以圆满，就可以满愿。所以中华印经协会生命电视台大量免费的制造很多经幡、咒语、佛像，到处送给人家，挂在车上，挂在山上，挂在任何地方，让佛陀的教法大慈大悲弘扬在全世界，让这个世界消灾难。所以大家多打电话来，我们就把繁旗寄给你，也多护持印经协会这个大量制造三宝风马旗的功德。阿弥陀佛。护持账号19658482，19658482，户名中华印经协会。生命电视南投草屯中心举办恭送地藏经点灯供水佛前大供护生及慈悲施食殊时响宴及超度法会，恭请正实法师领众。日期6月29日星期六上午10点，地点福归村万善祠，地址南投县国姓乡福归村中正路一段
243-2号，电话南投草屯中心049-231-5999，南投慈悲道场049-239-2933，南投竹山中心049-265-7386，南投波罗蜜书坊049-225-8910。海涛慈悲基金会板桥分会举办2019学佛威龙暑期儿童夏令营，招募小菩萨。活动日期7月20号星期六至7月21号星期日，共两天，不过夜。活动内容：众星拱月、学佛跟我做、佛典故事、梵音佛曲、桌游看我、读经思塾、儿童瑜伽、矫揉造作、有声有色。参加对象：小学1年级至6年级学童。地点：板桥悲愿寺。地址：新北市板桥区中山路2段581号。报名日期：即日起至7月10号星期三止。报名电话：02-2951-0565。传真报名：02-2963-5576。传真后请来电确认。报名方式：请于生命电视台网站下载报名表 www.haitao.org.tw， 全程不收费，能参加培训及营队全程参与并缴交报名表才算完成报名。上课做蒲团，请穿过膝长裤，服装不暴露。自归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自归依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自归依僧，当愿众生这个国王叫宾波沙罗王，他呢学佛以后才知道，哇，供养出家人的功德很大，所以呢他就7天7夜做无遮大法会，供养佛陀所有阿罗汉，这样供养了7天7夜。然后第一天供养完，然后佛陀没有宣布他是功德主，宣布一个不认识女人的名字，他是很纳闷，为什么呢？他就忍起来。第二天他又做大供养完，佛陀又宣布那个女人名字，哎呀，他就很怄了，他叫人家去调查，原来那个女人是谁啊？当国王在供养出家人的时候，很多乞丐就会挤在那边啊，能不能分一点啊？所以出家人就会把吃的东西又拿一些布施给乞丐吃。那有那个女人是个乞丐女人，哎呀，国王这么伟大，布施给佛陀跟所有出家人，出家人这么慈悲，又分给我们乞丐吃啊，随喜佛陀的功德，出家人的慈悲啊，国王的福报。他以这个心接受那个食物，这样随喜，所以释迦牟尼佛宣布全场他功德最大啊。所以呢，但是国王一知道以后很生气，就派人到了第四天就把那个女人抓起来，别人在乞丐在分东西就不让他吃，不让他吃，那个女人就发就起嗔恨心了，就骂国王没水准啊，干嘛不让我吃，起了嗔恚心，功德通通没有了。到了第四天，国王变最大功德主，这叫一念嗔心起，3天功德通通烧完了，火烧功德林。